近日，美国3架战略轰炸机携带炸弹直扑俄罗斯境内的重要目标。这3架 B-52H 轰炸机从英国空军基地起飞，从英国本土直扑俄罗斯战略要地。美军轰炸机这是想干啥？难道就不怕挑起核大战？原来这是美国针对俄罗斯的一场军事演习。虽然只是演习活动，但依然让俄军非常警惕。当时防空警报已经拉响，大批俄军苏-2战机也紧急起飞，随时准备拦截这几架美军轰炸机。虽然苏联解体已经多年，但美俄之间的军事较量始终没有停止，这也算冷战的一种延续。美军常常出动侦察机、电子战飞机以及战略轰炸机前往俄罗斯附近空域展示武力。从这次美军一次性出动3架 B-52H 轰炸机的编队来看，规模不可谓不小。如果由这3架轰炸机发动核打击，那么俄罗斯境内的多座重要目标将全部毁于战火。难怪俄罗斯空军这次表现得如此警惕。虽然 B-52H 轰炸机是美国现役轰炸机中最为老旧的型号，然而实力绝对不容小觑。因为这款轰炸机即使飞行速度慢，还不具备隐身能力，但却具备强大的挂载能力，一次性可以携带10几枚远程巡航导弹。即使美军轰炸机不用拖入俄罗斯空域，也能够对纵深目标进行打击。所以在拥有防区外打击能力之后，美国方面非但不准备退役这款轰炸机，还准备继续让其服役至2050年前后。在面对美军轰炸机挑衅之后，俄罗斯自然也不是软柿子，很快也开始进行反击。比如俄罗斯空军实力非常强悍，除了苏-27战斗机外，还有苏-30、苏-35战斗机。这些战机都能够驱赶任何敢于靠近俄罗斯领空的目标，并且对巡航导弹进行拦截。同时，俄罗斯地面防空火力也非常先进，最强的 S-400防空导弹具备400公里的探测与拦截半径。美军想利用巡航导弹突袭俄罗斯重要目标，绝对不是容易的事情。同时，俄罗斯自身也拥有强大的核反击力量，比如图95与图160轰炸机。只要美军敢先动武，那么这些轰炸机将迅速起飞，并且发射导弹，从而摧毁美军在欧洲的军事基地以及阿拉斯加地区。另外，俄罗斯战略核导弹也会迅速发射，靠着手中数千枚核弹头，摧毁一个美国绰绰有余。在如此强大的核反击能力面前，就算是美军也需要估量一下自己的底气，敢不敢跟俄罗斯进行全面核战争。除了频繁向俄罗斯附近空域派出核轰炸机外，美国还开始挑起俄罗斯盟友间的内斗，比如乌克兰如今已经彻底倒向西方，北约夺取白俄罗斯的阴谋也差点得逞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普京更加应该警惕，一方面需要不断强化自身军事实力，另外一方面也需要加强与盟友之间的联系，绝对不能让西方的阴谋得逞。